啱啱喺七月同宋仲基办妥离婚手续嘅宋慧乔恢复单身之后，就一直寄情工作。日前乔妹原定将会首次喺离婚后同韩国媒体见面，不过就因为哀悼韩星雪梨嘅离世而取消，但系就有出席代言珠宝品牌嘅非公开宴会。事后大会同乔妹就公开咗宴会当晚嘅相，相入面见到乔妹明显瘦咗好多，着上黑色晚装嘅佢仲未露事业线，唔少网友都大赞离婚之后嘅乔妹状态越嚟越好啊！